叶万辉见江启臣，大谈川普生意人外交。Have a good trip. Thank you. Yeah. Enjoy. Very interesting week. Very interesting. 美国前副总统钱尼的国安顾问叶万辉，好长的 title。这次访台并没有错过在野的国民党。他说他也跟我一样，都不太知道未来川普会怎么样了。我问他说你未来会不会在川普团队？他说他也不知道。他也花了蛮长一段时间跟我分享共和党那一段低潮的时间，他们怎么样走过来的。那为什么他们可以赢得这个选举？这一点我听了倒是蛮振奋的啦。我觉得川普是用生意人的方式在做他的外交，他说他也同意。那我说这样有没有用？他说看起来应该是有用。对，他说美国应该会再伟大一次。政治中心台北报道。